大家好，我是一所大学职能治疗学系3年级在校生钟颖勋。职能治疗是透过治疗性有意义的活动，并由专业临床推理帮助个案选择、安排与执行日常生活活动，针对个案的生理、心理及社会功能予以训练，并运用环境改造及辅具、工作简化及工作强化等方式，协助个案执行有意义的活动，及过着有品质与独立的生活。本系必修课程包含基础医学与职能治疗专业3大领域，系上针对3大领域拟定专业课程，包含小儿职能治疗学、生理障碍职能治疗学与心理障碍职能治疗学。好，那通常你后方的话是咽部的部分，有分鼻咽、口咽跟喉咽的部分。好，那鼻咽的话，鼻咽跟口咽的界限是在悬雍垂。好，悬雍垂刚刚介绍过的这个悬雍垂。好，悬雍垂以上这个是鼻咽。好，底下的话在口腔后半部这个地方是口咽的部分。好，那这个口咽部分会一直延伸到下方的这个叫做外头的情绪，嘿，我还没睡。随时都欢迎为你留的空位，不打烊不休息。Take my hand， 不管是好是坏，你都在。我们默契满载，言语无法明白。谁说只有爱才能改变未来？Take my hand， 不管成功失败，你都在。我们笑着释怀，一起骂着痛快，因为有你在，才能改变未来。因为有你在，梦精彩，快乐才更圆满。感谢你陪伴，把我宠坏，把眼泪擦干。Take my hand， 不管是好是坏，你都在。我们默契满载，言语无法明白。谁说只有爱才能改变未来？Take my hand。 It can be good for balance training. We have worked with doctors and professional Tai Chi masters on designing the game. That's specific. 因为有你在，才能改变未来。Take my hand， take my hand， take my hand， take my hand， 才能改变未来。生理疾病职能治疗主要服务对象包括脑中风、脊髓损伤、脑外伤、失智症、帕金森氏症等患者。课程包括生理疾病职能治疗、理论与技术学、手部复健、腹目装具义肢学等。学生学习截肢患者的包扎、日常辅具的使用，还有手部腹目的制作流程。另外，学习行动辅具和轮椅等科技辅具的使用方式，还有各式的治疗工具，希望让学生借由讲课和实地演练，熟悉治疗的方式。帮助个案选择、安排与执行日常职能活动，进而提升个案的生活品质。由于心理功能障碍而无法独立生活，或是社会参与困难的人，都是心理疾病职能治疗的服务对象。对象包括了有思觉失调症患者，也就是俗称的精神分裂；另外有躁郁症、忧郁症，或是焦虑疾患、酒精及药物滥用，或是器质性脑伤、失智症，甚至人格违常以及生活适应困难等对象。
我们所规划的心理疾病职能治疗专业课程包含了有心理疾病职能治疗学及评估方法、临床推理课程、活动分析、团体动力学以及身心障碍者职业辅导评量等。心理疾病职能治疗师会尊重个案的需求及动机，运用各种治疗活动来达成训练及治疗的目标。借由会谈、测试评估以及实际活动的观察，来找出个案功能的障碍，然后就可以订定出长短期的目标。之后再借由职能治疗的个别化训练，来帮助我们的个案重建身心功能，重返人群社会。帮助个案达到有意义且有尊严的日常生活，是心理疾病职能治疗的终极目标。首先呢，这个欢迎季凯乔同学接受今天的访谈。那也要恭喜同学顺利获得硕士学位。那么以下有几个问题想和你聊聊那么你在就读一所大学职能治疗学系期间，你所获得的专业知识有哪些？当时呢，我对于职能治疗这个专业是充满兴趣。那因此我在小港高中毕业之后，我就来到一所大学职能治疗学系去就读。那职能治疗它是一个很多元的领域，主要包含生理、心理还有小儿3个领域。那透过系上老师就用心的指导，无论是在专业知识方面，或者是临床技巧上面，都让我获益良多。另外，老师也会安排许多的实作课程，像是团体动力学，或是活动分析与设计，以及副目的制作等等。那透过一所大学多元的课程，让我在职能治疗专业方面学习更加的全面，也坚定了我走入职能治疗这个选择。那么你在就学的期间呢，学到哪些解决问题的方法？就是在校期间呢，学校其实提供我们许多的社团机会。那我们去参加这些社团呢，除了就是可以培养良好的休闲，同时也可以增进我们的人际互动。那在这些过程中，我们可能常常会遇到一些新的问题，或是一些比较棘手的问题，我们就可以透过社团的讨论，或是与指导老师的一些会谈，然后我们就可以学会如何怎样去处理一些不一样的问题。在学业方面呢，老师也都会非常热心的教导我们。那可能课后如果有问题，我们也可以去找老师讨论。那除了找老师之外，我们也可以与同学一起去学习，那也可以一起就是提升我们的学习效率，打造比较好的学习环境。大四的时候是如何去准备 OT 专业的考试证照？其实，在大四这一年呢，学生都会比较辛苦。那我们要同时实习，然后还要准备国考。那在这一年呢，接下来一个很重要的目标就是要考上职能治疗师的证照。那这个时候，其实我们不用慌张，我们只要把大学4年来所学，把它集合起来，然后像是生理、心理、小儿职能治疗，还有解剖生理学，那我们把它融会贯通，然后去结合临床的经验以及实习的一些经验。那日后呢，就是规划良好的一个读书计划，然后并且学校也会安排我们模拟考。那透过这些模拟考，也可以去检视自己的能力。那我们可以去找同学一起讨论，或是互相鼓励。在这个过程中可能是辛苦的，但是呢，在努力的准备之后，相信是可以顺利通过职能治疗师考试。马戏团
只是陪